大家新年大快乐！我今天收到红包了，我要发财了！哎呀，我要这样子吗？人家是猫不是狗啊，怎么可以这样子呢？好烦呐！算了，我就配合一下吧。这个红包挺重的，有几斤重啊？好像有10几斤重啊！我的头都抬不起来了，快点拿开它吧，不然我会窒息的。